哦，或者是看他嘴巴，哦，看他胸部有没有起伏，至少10秒钟。好，如果完全这10秒钟完全都胸部没有任何一次的起伏，或者是他完全不会动、没有反应等等的，好，这个人我可以确定他就是没有呼吸了。那接下来就是属于你要 CPR 的一个很好的时机点。好，好，但是拍谁我漏讲了一个第二个叫，我都不习惯了，因为第一个叫是叫病人，第二个叫119，其实就是打电话报案的意思了，哈。然后顺便要取得公众 AED， 公众 AED 现在知道吗？就是公共场所设置 AED， 公共场所像你们学校有啊，医院有啊，你们学校 AED 在哪里知道？不知道，不清楚，不要问我，3不原则。改天有空经过校门口，我们不是就是医学院门口附近找找看，那个大厅应该有，或者是这边进去好像我就看到一台，就是要柱子上，在那个图书馆门口附近那里柱子上好像也有一台，好像要往地下室那个模拟医学中心、模拟医学室那里下面那个楼梯下面，楼梯要下楼梯那个地方有 AED 哦。好，第一个叫病人确认意识，第二个叫求救，打119。好，你总是不可能孤军奋斗很久吧，对不对？哦，总是要请专业人员来接手，甚至于要将他送往医院去，这是第二个叫。那接下来，送往医院去呢？如果可以的话，请人家把这附近，如果找得到公众电击器的话，公众 AED 赶快拿过来这边使用。好，第三个第三个字 C， C 是指什么 ？C， 我们有讲 A、B、C、CAB 嘛 ？C 呢？循环 circulation。好 ，C， 如果一般民众还听不懂，很简单，你就跟他讲 CPR。一般民众我要讲的就是一般民众，你就跟他让他好记的话，那个 C 点把它简称为 CPR 就好。好，那 CPR 怎么做？压胸了啦，压胸，吹气。我已经忘记了。没关系啊。CPR 来第一个，压哪里？位置要压哪里位置？两乳头连线中间。还记得啊？2乳头连线终点，2个乳头画一条线，中间点就是你手掌掌根要接触的位置。手掌掌根，终点就刚好再贴上去刚才那个中间点。好来，掌根放上去，双手手指头交扣，它的面膜等一下拿来。面膜。好，然后再没关系，一步一步来。好，掌根，双手交叠，手指头翘起来，只有掌根接触在患者胸部上哦。好，手臂打直，手肘不要弯曲，手臂打直，肩膀在患者正上方，呈90度。等一下你下压的时候就是直上直下压。来，接下来呢？干嘛？压多深？哇，至少不知道。至少5公分，那个就是旧版本了。好，今年2015年的 guideline 最新的2015是去年最新的 guideline 啊成人下压深度5到6公分，成人 CPR 5到6公分下压的深度那压多快？快，比速率啊，1分钟压几下的速率？100到120下。100到120下的速率，可以了吗？接下来
你怎么知道1分钟100到120下的速率是多快？有没有好帮手？我有，还好我有带。节拍器。放一首歌好了。要收口气。我节拍器找一个。差不多吧，1秒多2下。5公分要怎么算？有人讲啊，一般正常人手指头的食指的大概这样深度。我现在调100下的节奏。我压了。试试看啊，来，好快哦。 100哦，这100下，手臂打直，肩膀在患者正上方，下深度5到6公分。好，正常来说压30下，吹2口气。好，那个所谓的吹2口气。 那个所谓的吹2口气，就是所谓的 A 跟 B。A 叫 airway， 呼吸道的问题，呼吸道。那怎么样叫做可以做好比较好的呼吸道控制？就是作为一个压额头抬下巴，打开呼吸道。压额头，一只手放在额头上，一只手放在下巴旁边的骨头。好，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面膜拿起来。各位可以看我这边哦，我一只手放在额头上。 一只手放在旁边的骨头，下巴旁边的骨头，而不是下巴。哦，这软组织这里不是旁边的骨头，轻轻的做压额头，抬下巴。好，各位来，很简单的试试看啦哈，你们自己把头往后仰，仰到极限。好，这样在呼吸会不会感觉比较顺？好像忽然间世界多么的清新，这空气多么的美好，不，空气多么的清新，这世界多么的美好。 好，这个就是所谓的压额头抬下巴，其实就是把舌根往上提的意思。好，一般人在失去意识、完全昏迷的时候，舌根会不受控制的稍微往下掉，很容易就让你的呼吸道稍微有堵起来。好，这个就是叫做 A。那接下来 B 就是所谓的回形呼吸，就是吹气，就是吹气。好，那一面要维持打开呼吸道的动作。 一面呢要去做吹气，吹气的时候鼻子要捏起来，来试看看，一步一步来，先打开呼吸道，好，手放这里，好，呼吸道打开到极限，捏鼻子，所以你会用你的掌根，而不是你的虎口压住额头，大拇指、食指就可以捏鼻子，哎，然后呢，另外这个左手手指头放在你的下巴骨头这里，打开呼吸道，打开到极限，然后呢。 把你的嘴巴完完全全罩住他的嘴巴，完全罩住，鼻孔捏起来，用力吹气，至少每一口气都吹1秒钟。好了，我试看看吧。就不会用这个了。不用刻意打开嘴巴啊，你就是直接这样吹的。直接这样吹啊。刚才吹进去。吹不进去。没关系啊，因为安妮年久失修。总共吹2口气，所以啊，压30下，吹2口气，好，这样子叫一个循环，那总共2分钟做5个循环，所以准备好了没有5个循环。来，是要示范给小朋友看啊。好，你做得好，做得标准，做得漂亮，那一堂课就交给你了。教学长。可以了哦，来试看看哦。30比2嘛，哈，30比2就是压30下，压胸30下，吹2口气，这样一个 cycle， 总共2分钟5个 cycle， 可以了哦。开始哦，预备，手臂打直，肩膀在患者正上方，下压深度5到6公分，
速率100到120下的速率，每分钟100到120。你节奏感不好呢。哦，好，没关系。等一下泄词一下。压完就赶快吹，吹完就回来继续压，哦，都不用迟疑。要按节奏。这是最好的、最简单的学习啊，就是跟拍子啊。你在看那边是不是有什么风景？压的过程当中，你的眼神啊，就尽量去观察患者的表情啊。哦，所以是甚至于环顾他整个身体都没有关系。我忘记我压几下嘞，30了啦。来啊，在他们压的过程当中，请各位发挥同学爱，抓小毛病。我们刚才讲的那些小缺点，好，这个其实这是在帮助各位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比较快进入状况，因为你们可以马上立刻去专心在挑它小。抓到一个小缺点算丑1，集满丑3，请你们喝饮料，叫他请你们喝饮料。好。哦，这个大家都一定都有兴趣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再重新挑战一下，还是剩下的？我现在抽几？还是等一下？我抽2了。还是等一下啊？有发现错误要赶快讲出来，因为你要抓他错误，就要提醒他学习啊，提醒他订正错误。手臂哦，那个现在开始啊，好，剩下这2个循环，看看能不能集满丑3。你们都没有发现错误哦？还有那么好哦？好，5个循环了，接下来怎么办？他还没醒。你怎么知道他还没醒啊？重点在于2分钟5个循环5个 cycle 过后，你要知道他活过来了没有，心跳。重点是你要让他目的性是要让他心跳开始恢复，他自己会跳动。那你怎么知道他恢复跳动了？再评估一次。很好，再评估一次，再重新评估什么？意识呼吸心跳。啊，哪一个先？一样啊，对啊，意识呼吸心跳，就是刚才我们检查什么？以这个依据，我们再重新检查一次嘛。好啊，有没有需要是什么样的？第一个 cycle， 第一个2分钟做完之后要检查哪一个优先，就可以知道这个有的话，有可能就回来；如果这个没有，就可能这真的还没有，而不需要说全部从头就检查。很好，呼吸，因为如果是一般民众版的话。你刚才我们一般民众版是不是就是意识跟呼吸而已？那当然是先呼吸嘛，因为毕竟有时候呼吸有了，意识还不一定会马上恢复啊。好啊，如果呼吸有没有就很直接决定你要不要继续 CPR， 所以直接马上再看呼吸，看多久？10秒。很好，10秒钟。怎么看？怎么看？看胸口起伏。很好啊，就把它好好的去看，有没有？没有，那不好意思啦，没有该怎么办？再继续做。我还要继续做。知道。啊，不然呢？好啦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所以那像这样子适当做完一次之后，我的习惯是我会开始再重新趁人家还有印象的时候。再让他 review 一次，把重点再重新讲一次。好，我们刚才看到了这一些，
刚才看到一些示范，他做了哪些事情？第一个，要先检查嘛，他是不是符合需要做 CPR 的标准？怎么样检查？怎么样检查？检查基本上就检查哪些东西？第一个意识嘛，第二个呼吸嘛。哦，一般民众版就是到目前为止意识跟呼吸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呼吸是看什么？胸口有没有起伏嘛？啊，意识呢？叫他，拍他，打他，真的要打。哦，其实就是所谓的轻声痛吼，轻就是指亲情，完完全全可以正常对话。声呢，就是你叫他的时候，他就对声音有反应，对不对？痛呢，就是他只有对痛有反应，前面两个没有，叫他没反应，拍他没反应。好 ，OK 啊，痛才有反应，啊否嘞，就是通通都没有，轻声痛否，哦，好，这样子。轻声痛否达到那个否字完全都没有，好，再加上他没有胸部的起伏，10秒钟完全没有任何呼吸，这个时候就是属于需要做 CPR 的时机点，对不对？好，刚才我们讲的按压位置在哪里？好，乳头连线终点，压多深？5到6公分，压多快1分钟100到120。1分钟100到120下的速率嘛，哦，手臂要打直，对不对？对。肩膀要放在哪里？肩膀在哪里？正上方的意思是指什么？垂直啊，吼，那为什么要去强调垂直？力量最大。还有没有其他答案？你斜的话，你的力道是一样跟着斜的过去。好，假设你可以看一下。我如果没有在正上方，哦，肩膀在它正上，胸骨在正上方垂直的话，我如果是斜的，你觉得我这样按压下去的时候，力道是往哪一边过去的？是不是往它的左手边这边的肋骨过去了？你就会听到很清脆响亮的声音，啪啪啪啪啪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压几下，吹几口气？好，压30下，吹2口气，压胸先还是吹气先？压胸先。好，压30下2口气，总共要做几个 cycle？ 总共5个 cycle 等于几分钟？很好，我就是一样用问与答的方式，就开始刚才做一个示范，去做一个简略重点式的复习。好，接下来开始来，有2句安妮，是不是应该说？我已经在这边口沫横飞那么久，是不是也该换你们出来流个汗？